中国，中许多埋藏内心中伤感事宜，为什么不可以重新将心情洗一次，如从头活过一切再开始。我哋游桥嘅意义就代表我哋唔会因为时间而冲淡对六四嘅事件啦。我哋不断咁去提醒翻大家对六四喺我哋心入边依然系保持清晰嘅印象。咁我觉得唔应该咁快忘记啦，因为整件事都未有人出嚟做一个交代，或者未有人对件事负责噶嘛。旧记忆讲不出有多重演。时刻隐隐作痛，尚无意中错过。时间呢，其实是改不变到事实。当年的学生，当年的市民，真是为了反官倒、反贪污来去献出他的性命。政府一日如果不去为他来平反呢，我觉得这些活动一样会继续，我们一样会来支持。旧记忆全没法解释心理，假使有日为了你，假使有日能忘记，因你。唉，都19年了，真是不算。